就是他发球的情况下他抢攻，啊，这个得分率非常高。啊，这个公司的领导啊，带着100多个人，专门为张继科到现场去助威。严密啊，这个接发球，因为太熟悉了，每天在一起训练，所以他这个在国家队呢曾经任过陪练，啊，也当过教练。啊，这是年轻的一批小将，啊，现在又涌现出来，可以看，这是一个重要的特点。它需要一个积淀。对了，现在呢就节奏出来了，是吧？张继科现在打球呢，给人感觉从这个境界提高了一大步，啊，就是说。面对各种的人呢，由这个一开始的这个啊冲劲儿比较足，到后面取得成绩以后的这个成熟，他要啊这个球，啊，今天很重要的就是这两个队谁能胜，啊，一个分，啊，7分制。这个主要是为了中央电视台的转播时间，在2个小时，啊，就基本上可以结束比赛。8-10。漂亮！逆旋转，拉起来，连续拉。漂亮！啊，这样严啊，稍后我们来看第二局。啊，另外我看严这条直线锁的也比较好。他变得很好，就是牵制的很好。他刚要这个超级联赛这个水平的选手呢，因为都。这个球路上呢都非常熟悉，另外一个呢就是说技术水平呢应该说都比较。因为张继科这个状态好像就是那个胸劲儿没有出来，你看平时看张继科表现的出色的时候啊，就是刘国梁讲说是丧熬，每天就发力，所以感觉他还是比较主动一些。双球俱乐部的负责人孙健啊，他介绍呢，这个继科啊，现在已经成了一个山东球迷们要互动。他还是焦作云台山杯，胜三负排在第4位，马林排在第5位，啊，第6位。山东鲁能是5胜2负，渤海银行4胜3负。霸州海润是1胜6负，八一荣盛重工啊是1胜5负，四川长虹是6。好的，比赛采取5局3胜，2-3付给了许昕。啊，今天，那我们稍后来看第3局。好，观众朋友，双方第3局的比赛开始。张继科呢，在前面2局是输了两局，现在，啊，也就是一个队已经和另外的7个队啊进行了交锋，2个球啊输了两盘，输了2个人，赢了10个人。那输这2个人，一个是输给了郝帅。延安呢是打了胜了9场，输了4场。一
个特点，他就是说进入状态稍微慢一点，嗯，啊，不像有的队员呢一下就能够进入状态，进的话也不行了这个球。所以呢，从开局来看，他真是就是用尽全力啊拼这个球了。啊，一个93年出生。竞技要素是不是能够足够多？嗯，我们说这五个要素里边，速度、力量、旋转、落点、弧线。先转回来。大速度比较快，啊，今天呢显得好像有点。这个球呢没有什么漏洞，啊。啊，输给了郝帅一场。那么这可能即将是第三场。啊，这样延安就以11-5取得了胜利啊，但是可以肯定的说，就是他没有完全发挥出水平。那这样呢，张继科首先就0-3输给了小将延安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再给大家。